自己剪出来的 vlog 没有笑点，无聊无趣。看似拿到了一堆素材，但是剪得非常平淡，那你今天就来对了。我已经渗透了韩综感 vlog 的剪辑手法，也给大家总结出来了韩综感 vlog 精髓，直接能够让你的 vlog 好玩到螺旋升天。第一个就是 BGM， 只要是配合主题氛围的 K-pop 歌曲都可以，浪漫温馨的可以用这几个。躁动激情的可以用这几个，悲伤的就用这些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利用表情包，例如这样的。都会在 vlog 里用表情包来增加趣味性，或者达到一个画外音的作用。那这些素材的获取，大家都可以直接搜韩综表情包动图，就有很多种可以用的啦。那第三点就是利用反差，在我们的人物情绪在有比较持续的时候，硬切一个反差的画面，比如说风平浪静、温柔美好的时候，突然硬切一个反差的情绪。这些反差利用好，都会让你的 vlog 变得更加的生动有趣。那第四个就是搭配音效，用音效来制造氛围是非常重要的。那我也给大家总结了一些我经常用的音效，大家直接录屏保存就可以了。第五点，画面效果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大多数韩综它都会在右上角和左上角都有一个标识。那我们在贴纸里边找到韩综，然后找到这个 KBS 的标识，放在右上角。另一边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在文字模板根据画面色调选一个自己喜欢的，然后把自己的 vlog 标题翻译成韩文复制进去。同样也可以点开去更改字体，然后放在左上角。那第六点呢，就是字幕，综艺感肯定离不开的就是我们经常能看到的双语字幕。那韩综的字体大部分都是这种风格，不同的色彩加上厚厚的描边。那我们可以直接打开剪映，中文字幕我们就使用固定的一个样式就 OK。这里建议用这个字体搭配这个样式，然后我们关闭这个全部应用，在字幕里找到双语，选择韩语，它就会直接翻译一份字幕。然后在字体中搜索韩语，可以选你觉得适合的搭配画面的就行。之后就选择喜欢的花字就 OK。那排版就更简单了，让韩语字幕尽量的大，占据画面的主体部分，然后中文的字幕可以小一点，放在韩语的周围的偏上、偏下、偏左、偏右都 OK， 这样这个味儿就拉满了。那为了防止大家消化不了，今天就给大家讲基础的6点。如果大家比较喜欢的话，下次我也会着重跟大家讲什么时候可以套用什么样的剪辑效果，所以请给我一个星星来助力。那今天就这样，拜拜。